祈祷五一五，献上敬拜、赞美、倾心吐意的祈祷，让我们存谦卑敬虔的心，每周五天，每天至少一次，跟随牧师同心祈祷五分钟。祈祷五一五，我是周神助牧师。我们来看以弗所书第五章25-27节，你们做丈夫的要爱你们的妻子，正如基督爱教会，为教会舍己，要用水借着道把教会洗净，成为圣洁，可以献给自己做个荣耀的教会，毫无玷污皱纹等类的病，乃是圣洁没有瑕疵的。亲爱的天父，来到你面前感谢你，感谢你让我们看见你的儿子基督爱教会，为教会舍己。求主帮助我们，让我们也能够效法基督，你怎样爱教会，让我们也一样爱教会。主，虽然教会有玷污有皱纹，但是基督你爱教会，你为教会舍己。所以主，求你帮助我们，让我们不但爱自己的教会，让我们也爱众教会，让我们能够爱中港台的众教会。主，你怎么样为教会舍己，让我们也愿意为教会更多的舍己。让我们不要批评教会，不要论断教会，不要对教会说很多负面的话，让我们爱教会，为教会祷告，为教会祝福。让我们一起同心的常常为教会祝福，为教会祷告，我们就会看见教会会越来越荣耀，教会就会更有圣洁，教会就会皱纹少一点，玷污少一点，圣洁多一点。主耶稣，仰望你在这里，我们不但祝福在台湾的教会，我也祝福特别在海外的华人教会，能够因着你的道，因着你的宝血，也因着你的爱，也因着我们一起爱教会，让教会越来越荣耀，让教会可以成为献给你自己做个荣耀的教会。主，我们谢谢你，祷告奉主耶稣的名，阿们。